穿灰色外套抵达殡仪馆，一路哭着走进去。她就是新北市淡水庄皇行命案李姓死者的妻子。8号下午2点，法医要解剖遗体。检察官陆续抵达，要来厘清死因。死者妻子也首度透过亲友发声，认为从老板替儿子顶罪开始，全案有太多疑点。这是5号深夜，案发当天，员警到现场搜索，真正的凶手，也就是老板儿子，17岁少年，还在旁边叼着烟，态度从容回答问题。妻子质疑，早在警方抵达前，现场就被清理破坏过。根据殡葬业者表示呢，遗体的这个致命伤疑似是在心脏下方的刀伤，除此之外呢，脸部鼻青脸肿，甚至左眼还有凹陷的情形。检方调查，在场共有8个人，包含李姓死者、老板父子俩、老板女友及4名员工，要协商死者被指控私吞的公款如何处理，结果闹出人命，老板哭求在场的人帮忙，说谎串证。死者妻子说是老板积欠薪水，屡次催讨都没用，强调没有私吞公款，不清楚丈夫有没有带刀赴约，若有带一定是为了自保，如果是丈夫先动手，为何其他人都没受伤，对方找这么多人大阵仗，根本是场鸿门宴，蓄意教训。老板跟涉案员工遭收押，老板儿子则是裁定收容。死者又有一名18岁的儿子，至今还不知道父亲遭杀害的消息，妻子想求真相，也苦恼家境本就不好，少了一个经济支柱该怎么办？ TVBS 新闻综合报道。想看最完整的新闻内容，记得下载 TVBS 新闻网 APP。